好。今天第一个动作呢，双手往左右边用力撑开，再往前，总共2下，1 2。第3下的时候往前跳，手往上拉一下，1 2 3 4。快的时候，手掌头可以在上面，接歌词走3步，右脚先走，1，肩膀往下，1。右脚退的时候一样，右边肩膀，2。3的时候跨出去，手也往外面画一圈，所以1 2 3。接歌词，身体用力正下，4。5，停1拍之后，脚有一个圆规的感觉，5 6，走。第3下踩到之后，马上没有电的感觉，6。接歌词，刷，然后右手的手下，上，左脚往后，双手